提高長者如廁時候的安全，我們應該考慮廁所的環境和設備是否配合長者的能力，亦都可以考慮選用合適的輔助器具，令到長者可以更加方便和安全地如廁。使用加高廁板，讓長者能夠容易在坐廁上站起身。安装加高翅板在坐厕上面，要因应坐厕的大小去调校底部的脚，亦都要确保稳固地安装在坐厕上面，才能够给长者使用。而市面上有不同类型和高度的加高翅板，选择和使用的时候，请先咨询职业治疗师的意见。另一种辅助器具是厕架，厕架两旁有扶手，等长者可以扶住站起身或者坐低。选购之前要留意坐厕的两边必须有足够的空间摆放厕架，而厕架必须稳固地安装在坐厕上面，才能够给长者使用。坐厕旁边安装扶手，可以提供稳固的握手给长者如厕时候借力起身或者坐低。而扶手分为固定式和活动式两种，安装的时候要因应长者的能力和环境的配合。而安装扶手的时候应该用爆炸螺丝，和必须找合格的技工安装。至于身体较弱的长者，可以使用活动式有辘的便椅，护老者可以将长者推到浴室如厕或者冲凉。使用有辘便椅的时候，要先移开障碍物，例如扶手、脚踏，然后靠墙和靠床摆放，锁紧刹制，才协助长者转移到便椅上面。而协助长者由床转移至便椅所需要的技巧，请参考本光碟的第二部分。长者坐好之后，可以放好扶手和脚踏，松开刹制。而推行便椅之前，要将长者双手放在扶手里面，以免因碰撞而受伤。市面上提供多种不同类型的厕所辅助器具，无论是高度、形状、款式都各有不同。冲凉是保持个人卫生的重要一环，但有时因为浴室的环境湿滑，又或者因为一些危险行为和习惯，很容易引致长者在浴室里面跌亲。以下是一些常犯的错误，大家请留意。例如用毛巾架做扶手借力站起身，但是毛巾架容易松脱，以致借力的时候会失去平衡，进出浴缸的时候会容易不慎棘倒。坐在矮凳冲凉，但是由于凳太矮，会令到长者很难起身，反而造成向后跌的意外。以上的情形都可能令到长者受伤，继而影响自我照顾的能力。针对以上的问题，长者和护老者可以使用以下的方法和辅助器具，提高长者冲凉时候的安全。家居浴室可分为企缸和浴缸两大类，无论是用企缸或者是浴缸，最常用的辅助器具是扶手，它可以提供稳固的握手给长者借力做转移，提高冲凉时候的安全。安装扶手的时候要因应长者的能力和环境的配合。安装时应该用爆炸螺丝，和必须找合格的技工安装。在浴缸或者企缸的范围里面，可以使用防滑胶垫，防止在冲凉时候滑倒。如
如果使用浴缸，就可以用浴缸板了。浴缸板可以等平衡力较差的长者坐在那里冲凉，亦都可以令到长者不用站起身而跨越浴缸，安全地进出，减少滑倒的危险。要注意使用的时候必须调校底部的活动脚，令到浴缸板能够固定在浴缸上面才能够使用。浴缸板的长度应该配合浴缸的阔度，还有要定期检查，以防浴缸板松脱。有些长者的屋企是用企缸，而部分长者会坐在胶矮凳上面冲凉，但是由于凳太矮，会令到长者很难站起身，而且有向后跌的危险，所以不适宜使用的。如果使用企缸，就可以用冲凉凳，等平衡力较差的长者可以在企缸里面坐着冲凉，减少滑倒的机会。使用时要配合长者的高度去调校冲凉凳的高度。冲凉凳无需安装，但是要确保能够平稳地摆放在企缸里面才可以使用。市面上有不同种类的浴缸板和冲凉凳，请先向职业治疗师查询选购和正确使用的方法，而所有辅助器具要定期检查和保养。